如何預留訂單？預留通常係為咗喺特定時段或者場景下滿足顧客購物需求。商家提前留存嘅商品庫存，以便顧客到時取貨。打開 POS， 跟住點擊左上角三橫，點擊設置，再點擊功能，點擊啟用預留，點擊商品，進入商品詳情頁面。喺商品詳情頁面，點擊預留，點擊創建預留單，選擇預留時間，點擊 OK， 即可預留該商品。點擊交易記錄，點擊頁籤預留單，按住訂單往左滑，點擊自取，打開自取頁面，點擊確認，完成付款流程，即完成預留訂單。